今天呢，有一位网友给我们留言，想给他喜欢了很长时间的男孩子打一个电话。那么具体怎么样，我们一起听一下吧。腾讯网卡，做自己的王者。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人接听。喂，您好，请问您是程程吗？是这样的，我是情感电台的。那有一个女生，她有一段话，她不敢就是自己跟你说，所以想请我帮她传达一下。另外呢，就是我们之前白天给您打过电话，她说您只有晚上有空，所以这个时间就是给您打过来。不知道您现在方不方便接听呢？就收听一下她的这个留言。好的，这样的。她说，程程，那天我看见老哥给你发消息，我自己就控制不住了。我以为我已经忘记了，但是眼泪流出来的时候，我才知道自己有多喜欢你。我知道我们回不去了，也知道你跟他现在过得很好，很快乐，所以我以后也不想再去找你了。网恋真的很假，但是跟你在一起的那段时间，我用了真心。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来到你的世界，又一不小心赶走了你身边的人，也不是天天缠着你，故意让你难为。我只是喜欢你，我周生啊，只是喜欢你。于成，看见你和他过得不错，我很开心。程程，遇见你已经够周生开心一辈子了，请你以后没有我也要更加快乐。那就是听了这段话，您有没有什么想对他说的呢？ Hello， 挂了。那刚刚打到这个电话，这个男生只说了一个行字就挂掉了电话。我相信他一定是听了这段话有很多的感触和心理上的波动，但是不方便跟我们去分享。我自己呢也很感动，所以希望就是两位都能拥有，就是找到自己的幸福。